你看哦，我的荧幕是接 HDMI 的，所以我没有插喇叭，我的声音是从我的荧幕，我的荧幕的型号是这一台叫2700，所以我的会从荧幕声音出来。你看哦，有没有？那你来哦，我现在插耳机，不管插前面插后面，你插进去的时候。荧幕插后面，它会显示前喇叭输出。你按 OK， 你看我的荧幕没有声音了。我跑到有没有？刚才这是2700的符号，它现在变成到我的耳机了，有没有？那我现在把它拔掉，它就是指定到哦，我有指定到荧幕的喇叭。好，再来，如果我插到前面，一样，它也会显示耳机。那你按 OK， 你看我的荧幕又静音了，有没有？它就跑到我的耳机了。好，这是耳机耳麦的输出。所以如果你有插喇叭，这里应该会有两，你看像我这里都插耳机跟，我也可以说我现在指定到荧幕，有没有？它就跑我的荧幕的声音了。那我如果要到耳机，如果它没有自动跳，如果它有侦测到你的设备，应该会多一样东西出来，有没有？下面这个麦克风也是一样的道理。如果像我现在这个麦克风 USB 2.0，这个就是我视讯的麦克风。如果我现在多装一个麦克风，照道理说，如果我侦测到这边还会再多一个你的设备的选项，你再去做切换啊。如果都读不到，代表要么就是插上去它没有反应，你稍微那个头转一下，那有可能是设备没有侦测到这样。